丹纳斯6日晚间冲进台湾高雄知名的三凤中街，宛如摇滚区，遮雨棚整个被吹落，不但有东西掉到地面之外，人如果站出去，恐怕也会发生危险。晚间时分，监视器拍下高雄地区下起豪雨，强风一吹，粗大的树枝直接掉了下来，就这样卡在慢车道中间。10分钟过去，有机车骑士通过，疑似因为视线不佳撞上树枝摔倒了。除了收到风声以外，还有骑士人车倒地的撞击声。这里就在林雅的中华4路与千年2路口。当时29岁的男骑士自摔后，手脚擦挫伤，紧急送医治疗。不止在林雅，狂风暴雨袭击高雄各个地区，在楠梓还有冰箱直接被吹倒，原本在冷藏的饮料还掉了出来。丹纳斯来袭，整个高雄强风豪雨，一整夜不平静，就连广告招牌都砸中停在路边的车子。任务极限公园原本应该是固定住的广告招牌，却是直接砸了下来，导致车子严重受损。镜头再转到楠梓的后进溪，河床正如火如荼的施工当中，却不料暴雨来袭，上游端步道发生塌陷，远警随即到现场拉起封锁线。这次丹纳斯来袭，高雄地区停电的户数共有7万930户，经过抢救，截至上午11点整，还有18279户停电当中，居民只求今天赶快复电。TVBS南部这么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